泊船瓜洲，王安石。京口瓜洲依水间，中山只隔数重山。春风又绿江南岸，明月何时照我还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京口与瓜洲分别在长江两岸，回头望中山家门只隔几重山。春风又吹绿了江南千里岸边，问明月何时能照我重返家园。再读一遍，泊船瓜洲，王安石。京口瓜洲依水间，中山只隔数重山。春风又绿江南岸，明月何时照我还。